先把手机带过来。淘宝店铺已开启，可随时购买任何物品。什么？这么多现代武器可以购买？要买什么？这副突厥大军的，有了，先买一辆坦克。此战我大周必胜！开炮！哇！我堂堂现代兵王，居然穿越了，还成了大周的镇北侯世子。想不到生前认错了白月光，放着未婚妻公主不争气，竟去迷恋那个恶毒的宰相之女，最终不但害死了父亲镇北侯，自己也成了植物人。哎，皇妹何必守着一个活死人啊？庆相千金，你们来做什么？你还有脸问我？父皇已经把你许配给了突厥王子，而你却是跟其他男人纠缠不清，简直丢我皇家的颜面。我从未答应嫁给突厥王子，这辈子我只嫁清风。一个被我玩腻的废物而已，没想到公主殿下竟然如此在意。那是风哥单纯才会被你欺骗。现在给我回去关禁闭，直至嫁去突厥之前，不得迈出半步。不，我要照顾风哥。王爷，既然公主喜欢小风，就让她留在这儿吧。一个活死，呸呀呸！林茂，去准备一个囚车，把我们的世子关在里头，迎接示众。镇北侯当年竟然不支持本王当太子，这也是后果。可惜啊，他是看不到他这个废物儿子有多么活。是王爷。王爷，小风已经够可怜的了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就放过他吧。你们太过分了，公要去面见陛下。哎，秦家罪无可恕，根本就没有资格面圣。当年镇北侯贪功冒进，导致北境兵败，突厥大军长驱直入，如今都要打到皇城了。现在我让镇北侯这个罪人之子如街，给民众忏悔，天经地义。王爷，你就看在侯爷为大周鞠躬尽瘁的份上，就饶过小风吧。现在知道跟我提镇北侯了。当初你怎么不让镇北侯支持我当太子？当年镇北侯的气焰可是嚣张的很啊，对着本王都带着那副臭脸。好，现在让镇北侯来求我，我保证我一定放过他儿子。王爷，我求你了，我给你跪下，我求你了。秦风怎么说也继承了侯爵之位，你们凭什么这么对他？一个罪臣之子，怎么惩罚都不为过。一个毫无实权的侯爵罢了，在本王面前就像废物一样，本王想怎么玩就怎么玩。该死，这对狗男女害了我和父亲，如今还不肯放过我们秦家。公主殿下，你还真是眼瞎呀，竟然看上这个废物。想当年呀，我3言2语就把他迷得神魂颠倒，他父亲的所有秘密都向我交代的一清二楚。当年我夫君可是帮过你们刘家，你为何要害我们秦家？那是你儿子自己傻，怪不得别人。这镇北侯也是不识好歹，要是早点被王爷消亡，秦家如何落得这众叛亲离的境地呀？你们秦家咎由自取，要怪就下去问镇北侯吧。李茂，动手，属下遵命。本宫在此，不允许你碰风哥。你贱人，现在就跟我回去，否则别怪我跟你不客气。哎呦，可怜的公主殿下，你都自身难保了，还护着那个死人呢。过2日，突厥王子就要来和亲了，你就要嫁出去了。什么？我不嫁！你们怎么能这样对公主？老不死了，想你的死鬼老公了是吗？好，现在就送下去陪他。你找死！
你不是变木匠了吗？王爷，你没事吧？王爷，峰哥，你醒过来了，太好了！小风，你终于醒了。娘，雨柔，是我让你们受苦，你们放心，从今往后没有任何人再敢欺负你。只要你能苏醒，娘别无他求。原来你是装死，好，竟敢打本王，真是找死！禀报，打断的手脚，还有他母亲也一起关进囚车，母子2人有戒3日。王爷息怒，小风只是一时冲动，我求你放了他吧，让我来游街。娘，不必求他，今日有我在，没人敢动秦家。也不知道是谁给你的勇气。禀报，李少，找死！这废物手无缚鸡之力，竟敢抗衡林豹这等一流高手，真是自寻死路。怎么可能？王爷是属下大意了。有点三脚猫功夫，但那又如何？你还能抵挡住千军万马不成？靖王，我可是继承了侯爵之位，你无故杀害有爵位之人，就不怕落下个谋逆造反的罪名？笑话！如今突厥入境，大军直逼皇城，都是由你秦家导致。你们是千古罪人，就算你醒了，爵位也保不住。我秦家不是罪人，为证明我父亲和秦家都是被冤枉。秦家落寞至此，也是你这个败家子所赐。你拿什么证明啊？峰哥，我相信你。小风啊，你真的能够证明？娘，清者自清，总会找到办法。你这不学无术的败家子，还想翻案，痴人说梦！别说翻案，你还是好好想想你们秦家怎么死。突厥王子指明要娶公主为妻，而你秦风竟敢还不取消与公主的婚约，那突厥王子来了，第一个就拿你开刀。峰哥，你放心，我是不会嫁给那个蛮夷。公主还是认清现实吧，你越是反抗，秦家灭亡的越快。突厥王子已带20万大兵入境，而皇城守备军不过区5万。陛下是不会拒绝突厥王子的要求的。雨柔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说服陛下。哎，笑！那我就等着看好戏了。小风啊，侯爷已经不在了，秦家都是因为你才落寞成这样的，你就不要再折腾了。娘，就算你们今天跪下来求他们，他们也不会放过你。请相信我，一定会找到办法。就算娘求你了，娘只希望你能安安稳稳的活下去。好，娘，我知道了，你先去休息。唉，娘现在担忧也并不是没有道理。父亲韩渊去世之后，众叛亲离，根本就没有几个支持者。而我现在有名无实，没有任何人权，想要对付靖王，千难万难。竟然连手机也带不着。淘宝店铺已开启，可随时购买任何物品。什么？这么多现代武器可以购买？要买什么这副突厥大军的？有了，先买一辆坦克。不过也太贵了，娘亲恐怕不会懂，只能伴着他进行。啊，小青，家里遭贼了吗？为什么这么多古董珠宝都不见了？夫人，是少爷，他把家产都变卖了，连地契都拿去押了。这个败家子，他到底想做什么？他是不是有什么难言之隐？娘，我是为了购买一件神器来对付突厥大军，只要解决了皇城的危机，公主就不用跟突厥和亲，这样陛下才能信任我，我才能够为父亲平冤。小风啊，你怎么就不听劝呢？你不可能是靖王的对手，就不要再想着给你爹报仇了。娘，你就不能相信你儿子一次吗？娘这辈子相信你的还少吗？结果呢？现在你害死了你爹，你还不满意吗？娘，
你先看看我买的神器再说啊。娘，我看好了。你变卖了那么多家产，就为了买这个铁疙瘩？夫人，或许这个铁器真的有点用处，不妨看看。娘，这叫坦克，很厉害的，绝对能够击退突厥大军，保卫皇城。你真是无药可救！你给我滚出来！跪下！你父亲临死前好不容易托付了几位故人，保留了你的爵位和性命，你却倒行逆施，你对得起你父亲吗？娘，我真的可以做到。再说一遍，秦家就你这一个独苗，你难道想让秦家绝后吗？你对得起秦家的列祖列宗吗？峰哥，你快跟你娘亲认错吧。娘，我没有错，父亲劳苦功高，一世英名，我必须为他证明，否则我死不瞑目。晋王党羽遍布朝野，你拿什么跟他斗？现在虽然没有了权势，但好歹也继承了爵位，足以安稳可以过完下半生。陛下有旨，宣公主和世子进殿。什么？牛公公，陛下是不是要问罪我儿？这可不是你该问的。娘，你大可放心，此去我定会重铸秦家荣光归来，不辱将门之后威名。侯爷，你一定要保佑我们的儿子，他此去一定是九死一生。若是他出现了什么意外，我也不想独活了。父皇万岁万岁万岁！诸位爱卿，平身。万岁！哎，这秦风不是成了木匠？父亲我来了，就算恢复了又能如何？还不是败家子一个。听说今日败光所有家产，还真是烂泥扶不上墙。可惜了侯爷的一世英名啊！为何就出了这么一个窝囊的后代？哎，也不知皇妹是不是眼瞎，竟看上此等废物。呸！这种废物连公主的一根头发丝儿都配不上。秦风，你可知罪？陛下，微臣何罪之？你冒犯靖王，装病骗取爵位，你的罪状还少吗？清者自清，我问心无愧。先不论你是否有罪，但你跟公主的婚约必须取消。父皇，为什么？我不同意。许柔，你不是答应过朕吗？只要保留秦风的爵位，就立刻废除你们的婚约。你怎么还让这个纨绔纠缠着？这厮还纠缠我女儿呢，真是好色成性。是我自愿的，和秦风没有关系。皇妹，你瞎了眼啊！还敢替这个废物说话？这纨绔臭名远扬，整个皇城谁不知道他的荒唐之事？此等废物怎配得上公主托付终身？公主的眼光没有错。大言不惭！你与公主婚事绝无可能，请陛下明鉴。秦风，朕听闻你败光了家产，甚至连地契都抵押了，如此败家行径，你还敢狡辩？我这是为了大周才这么做的。可笑！陛下，这纨绔分明是忽悠你。大胆！你们秦家就是祸害，先是有镇北侯这么一个罪人贪功冒进，导致突厥大军一路进犯，而如今秦风更是欺君犯上，罪无可恕。陛下，我父亲遭人陷害，有人将我父亲的行军图泄露给突厥大军，害得我父亲遭遇埋伏，导致大败。今日我上朝，就是为了给父亲讨回公道。今日我上朝，就是为了给父亲讨回公道。分明是你父亲贪功冒进，还导致兵败，你还想替他找借口？行军图那么重要的东西，怎么会泄露？世侄，你可有证据？若是有的话，伯父一定替镇北侯讨回公道。伯父，我现在还没有证据，不过我一定不会放弃。哦，那就是
空口无凭。陛下不用在乎这个纨绔说什么，现在突厥大军直逼皇城，还是尽快将公主嫁出去为好。我不同意，我大周泱泱大，何时沦落到需要牺牲一个女人来救国？尊严何在？秦风，你这是何意？你这是在指责陛下治国无方吗？秦风，你好大的胆子！侯爷对我恩重如山，就这么一个儿子，可不能出事儿。是实，我知道你心系公主，但是万万不可冲撞陛下，还不速速向陛下道歉！陛下，若是我有办法击退突厥大军，可否继续履行为公主的婚约，并给我一个为父平反的机会？笑！突厥20万大军气势汹汹，你拿什么打？秦风，你在胡说些什么？镇北侯就是千古罪人，父债子偿。臣建议废除秦风的爵位，贬为贱民，以告慰天下黎民百姓。陛下，我父亲征战边境多年，没有功劳也有口福，仅凭这些人三言两语磨灭公卿，还要废除我的爵位，我不服。是啊，陛下，镇北侯还是为大周立下了汗马功劳吧？请陛下开恩。败军之将也敢谈功绩？那么多年，我父亲边境征战，保家卫国，舍生忘死，你哪来的底气站在这里说话？你拿个破血镜嚣张什么？莫非你敢当着陛下的面伤人？你敢当朝伤我？你这是冒犯君王，藐视陛下！我岂止伤你，我还敢杀了你！真是上梁不正下梁歪呀！你爹镇北侯就是目中无人，儿子也如此的狂妄自大。本官倒是觉得突厥击杀镇北侯，正是为我大周驱除了一个祸害。你找死！死了？你在乾銮殿当众用暗器杀人！秦风，你当众行凶，杀大周重臣。陛下，他这是要刺杀你，这是谋逆造反！禁卫军呢？禁卫军呢？还不速速过来救驾！有人造反了！快！恳请陛下立刻诛杀此僚！不，你找死！来人，迅速把这叛逆拉出午门斩首！陛下且慢，秦风只是一时冲动，请陛下息怒。是吴侍郎污蔑诋毁镇北侯在先，秦风才怒不可遏，请父王明鉴。此等奸佞，挑拨离间，侮辱先烈，我只不过是在清君侧旁。笑！无论吴侍郎是否对，都应该由陛下定夺，而不是这个纨绔。没错，到底有没有罪，这说了算。秦风，你擅自动手，你真是胆大包天！立刻给我跪下，听候发落。秦风，你还敢拿着暗器指陛下？你这个乱臣贼子，真是反了天了！秦风，你还不知错？就凭你今日所作所为，哪怕是镇北侯复活，他也救不了你。陛下，今日我只想问你一句话，小心！这是我秦家列祖列宗的灵牌，每一位都为大周立下汗马功劳、鞠躬尽瘁、死而后已的存在。秦家满门忠立，我父亲之事，陛下当真连个调查真相的机会都不愿意给吗？秦风，你竟敢恐吓陛下，这是谋反！想不到钱家世代忠烈，竟出了镇北侯和秦风这个叛逆，真是钱家之不幸。秦风，你现在放下兵器，朕还可以给你一次机会。陛下，你当真一点都不念秦家这些年的恭敬？没有我秦家世代守护，何来大周这么多年的安宁？如今大周岌岌可危，都是拜你秦家父子所赐，你还敢在这里大言不惭？陛下，你当真是要逼我不成？今日我绝对不允许秦家受辱！秦风，你当真造反不成？启禀陛下，突厥大军已经兵临城下。什么？这现在局势如何？
守不住啊，陛下！突厥大军足足20万，守城军不足5万。陛下，请速速从北市撤，只要逃出皇城，各路前往兵马必定与陛下马首是瞻。难道只有放弃皇城？这本朝文武就我一人能救我大周于水火之中吗？陛下，秦风不是说秦家满门忠烈，要为他父亲争功吗？现在机会来了，请陛下下令，让秦风去前线抗击敌军，证明他是将门之后，也算是将功赎罪。此纨绔素来无能，岂敢答应？就算答应了，他又能做什么？陛下，我愿以一人为先锋，待到天降神罚，击杀敌军统领之时，5万大军精巧出动，足以击垮军心大乱的突厥大军。凭你一人有何用啊？不过是炮灰罢了，还是祈祷神罚？你怕是得了失心疯？是侄，我父钦佩你有为国捐躯的胆魄，可5万兵马根本抵挡不了突厥大军呐，我们根本毫无胜算。伯父，你可愿帮我一起为父平冤？自然是愿意的。镇北侯可是我至交好友，更是我生平最佩服的人。那伯父可愿意在国家生死存亡之际，与我背水一战？大丈夫生于天地之间，不惧生死。说得好，伯父就赔你屁一次。纵然身死，也无需背负着贪生怕死之名。伯父义薄云天，侄儿不会让你失望。好，秦风，你若能成功保卫皇城，加官进爵不在话下。我还给你一个为镇北侯平反的机会，并同意你跟雨柔的婚约。君无戏言，希望陛下信守承诺。伯父，我们出发。夫人，少爷他充当先锋，前往城门抗敌了。什么？我的儿啊，自己哪还有命回啊？侯爷，我没有管教好我们的儿子，我没有脸见你呀！夫人，这秦风驾驭的是何物啊？难道这就是他准备的手段？陛下，微臣知悉，这是秦风那个败家子变卖了所有的家产所购买一间破烂品，差点没把他母亲气死。陛下，此物笨重无比，如龟壳一般，根本无法上阵杀敌，更无法抵御20万敌军。朕就不该小信这个纨绔。哈哈哈哈！大周的皇帝老儿，还不速速俯首称臣，把公主交出来，外加万两黄金，否则百官踏了你的城门，也不止这个条件了。陛下，这显然守不住，一旦城门被破，将无力回天。依我看，还是速速议和，将公主嫁出去为好。请陛下下令打开城门。陛下，万万不可！这纨绔分明是哄大周啊！是啊，陛下，若打开城门，皇城将不攻自破。秦风，你这安的什么心？信不信朕立刻斩了你？陛下，城门紧闭只会增长突厥大军的嚣张气焰，如今只有开门迎敌，背水一战，方可力挽狂澜。陛下，秦风所言未尝没有道理。陛下不可，敌军凶猛，末将建议陛下首先撤退皇城，乃上上之策。天子守国门，君王死社稷。你这个奸臣，是想让陛下背上软弱无能的骂名吗？你血口喷人，留得青山在，还怕没柴烧？让陛下撤离，等待援军才是明智之举。秦风，反了你，还敢当着陛下的面杀人！秦风，你心思如此歹毒，你是想陛下留着给你等死吗？陛下，京都乃我大周之根本，一旦撤退，必遭天下人耻笑，遗臭万年。大势一去，再想翻盘可就没有余地。陛下真的打算放弃这偌大的江山吗？臣建议，凡有议论撤退投降者，斩立决，以振军心。请陛下打开城门。好，这高老将军怎么也跟着秦风一块发疯？一旦城门打开，回天乏术。哎，公主又不愿意和亲，难道
天要亡我大周吗？三军听令，凡守城将士必英勇杀敌。城门一开，即为死战之时。临阵，将不顾军先退者，立斩；临阵，军不顾将先退者，后队整前队。陈峰之令，即为必杀之令，即为本将军之令。敢为军令者，杀无杀！杀！今日为国捐躯，死而无憾。放心，不会让你们送死。开门！哼，我看秦风就是带着他们去送死。这。缩头乌龟终于忍不住出来投降了，让你们的皇帝老儿滚出来！还有公主，让她脱光了衣服给我们跳支舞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蛮夷野人，也敢猖狂！今日有我秦风在，定叫你有来无回！你是个什么东西？找死！弄了一个铁疙瘩，就想翻了天了！哈哈哈！这种废铁竟然也妄想阻止我突厥大军，简直是异想天开！全体将士听令，准备杀敌！一堆破铜烂铁，敢指着本王，不知死活！全军出击，先给我剥了这小子，然后屠城。是，王子殿下。众将士听令，给我杀！这陛下还是赶快撤退吧，这根本就没有半点希望。护卫何在？快护送人立刻撤走！我不走，我要跟秦风一起。你要是跟着那个败家子去死，就自己去，别牵连我们其他人。雨柔，这大势已去，来人，将公主带走。谁说我会败？此战我大周必胜！快跑！哇！天罚，这就是天罚！快跑啊！快死了，怎么办呢？天降神雷，这秦风说的是真的啊！不可能啊！怎么会这样？这不可能是他的手段呢！父皇，秦风做到了，他一击轰杀了突厥王子，长传一死，突厥大军必然军心大乱。这神迹实在是太恐怖了！风儿，这是当世神人呀！高伯父，还愣着做什么？趁着敌军军容无首，军心溃散，我们一鼓作气拿下他们！好，儿郎们，保卫皇城，驱逐蛮夷！再此一举！保卫皇城，绝不胡吹！保卫皇城，绝不胡吹！杀！不可思议呀！不可思议！5万守城军竟然对抗了突厥20万大军！父皇，这都是秦风一个人的功劳，是他勇当先锋，击杀敌军首领，击溃敌军信心。是朕看错了秦风啊！此子绝不是纨绔，颇有绝世名将之风采啊！娘了，我们真的打胜仗了！仅凭5万兵马击退了20万突厥大军呐！
高伯父，这次你立了大功。哎呀，贤侄，你就别取笑我了，这都是你的功劳啊！不愧是将门之后啊，青出于蓝而胜于蓝，此次大胜，你当即首功。赢了，赢了！贤婿，真是多亏了你呀！陛下真是承认我这个毛脚女婿了。哎，贤婿有惊天伟地之才，如将星转世，这是皇族内国。陛下，都是上天护佑我大周降下神雷，才取得胜利。闭嘴！你当朕眼睛瞎了吗？那分明是秦风的神器，大发神威，将突厥军打的是落花流水啊，才取得大胜。此等神器理应有同事之用，微臣提将此神器列入国库，以朕为用。六王，你还真是不要脸！之前说我这坦克是破铜烂铁，转眼就夸上天去。这坦克是我亲家当产买的，你一句话就想夺手，你问陛下同意吗？问问守城的将士们同意吗？秦王，别太过分，本将军第一个不同意。不同意，不同意，不同意！女王，再不闭嘴，朕就把你关进东人府禁闭。微臣不敢。哈哈哈！今日是大喜之日啊，朕要大摆宴席，庆贺秦风大获全胜，顺便再宣布一件喜事。哇，这是同意我和秦风的婚事啦？怎么，这不是你一直期盼的事情吗？那要是不愿意，那就算了。我愿意。雨柔，这些年辛苦你，我一定会尽力弥补回来。夫君，只要能够跟你在一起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好，即刻回宫举办庆功宴。陛下，还是先抚恤一下这些伤亡的将士，然后微臣想回家看看母亲，她一定很担忧我。我想先给她报个平安。很好，还是贤婿考虑的周到啊！稍后再让你的母亲一起来参加庆功宴。两个都死了！老女人，给我滚出来！今日我们来收走府邸，秦家所有人立刻给我滚出去！这是我们秦家的府邸，凭什么收走？你们秦家那个废纨绔，已经将此处的地契抵押出去，抵押日期已到，此地已经不是你们秦家的了。我不会走的，我要等我儿子回来。那个短命鬼啊，已经被派去先锋去对抗突厥虎军了，应该已经在战乱中死去了，估计连尸体都没有。你要是想见他，就去下面见。不会的，我儿子一定会平安回来的。不要在这自欺欺人了，他那个败家子是什么货色，你心里还不清楚？你觉得他能在这里有在吗？小青，小凤会回来的，对不对？夫人，老天爷一定会保佑少爷的。冥顽不灵！来人，把他们的东西都给我扔出去，人也一起扔出去。从今往后，秦家府改姓刘，给我下！不行，这是秦家祖宅，谁也不许动。谁敢阻拦，都给我狠狠的打！今日谁也阻挡不了！上！老女人还敢冥顽不灵，找死！敢动我娘亲，我要你们的命！敢动我娘亲，我要你们的命！娘，没事吧？小凤，你回来了，真的平安回来了。少爷，夫人先前知道你上了战场当先锋，都吓昏了。娘，你放心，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我回来之后，你再也不用担惊受怕。你这个短命鬼，竟然没有死在战场！你全家死，我都不会死。你就算回来了又能怎么样？你不过是个逃兵吧？等陛下给你治罪吧！逃兵，你恐怕还不知道，是我率领守护军击退了突厥大军。你击退突厥大军？哈哈哈！你该不会是在这做白日梦吧？你们听听，这个败家子在说什么呀？真是笑死人了！哈哈哈！我的手段，你又怎么？别吹牛了。守城军不过5万之众，突厥大军足足有20万，根本就不可能是对手。肯定是陛下议和，还把公主嫁过去和亲了吧？如此，突厥王子才能退兵。你在这装什么大英雄？不管你承不承认，事实就是如此。我也不屑跟你解释。
在这里的人滚出去，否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你敢对我不客气？你以为这里还是如日中天的秦府吗？你父亲郑北侯已经死了，加上公主也不会对你讨厌，你呀就是个混吃等死的废物。而我父亲是百官之首的宰相，敢对我不客气是你。我还是第一次听这么讲。你敢打我，你死定了！来人，把你的手脚给我砍断！谁敢动驸马爷一根汗毛，我灭他九族！高将军，你这是什么意思呀？公主不是已经和突厥王子成婚了吗？突厥王子，哼，他早就被我们驸马爷打成飞灰了。此次皇城守卫战，全靠驸马爷大显神威击退敌军。陛下龙颜大悦，已经当众承认公主和秦风的婚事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他这个废物怎么可能活得如此下去？住口！不允许你污蔑驸马爷！如今秦风不仅是驸马爷，更是我大周的大英雄。你再血口喷人，就算你是宰相的女儿，我也绝不轻饶。高将军，你说的是真的吗？我儿真的带众将士打了胜仗？妹妹，千真万确，此等消息我怎会作假？很快，消息就将传遍天下，你们秦家出了真龙了，你的儿子一飞冲天了。小风，这是真的吗？你可千万不要欺骗娘亲啊！娘，是真的，陛下已经设下庆功宴，邀请了我们秦家所有人。真是老天有眼呐！侯爷，你泉下有知，定然无比欣慰。你儿子有出息了。娘，今后我就是秦家的顶梁柱，有我在，秦家再也不会被欺负。还有父亲的冤屈，我一定为他洗刷。娘相信你。太好了，夫人，少爷现在是有大本事的人了。就你嘴，怎么可能啊！心都翻身，这次就还不快滚！再敢踏入秦府半步，生不如死！快走！高将军，真的太感谢你了。姨妹，这是说的哪里话了？驸马爷，我先行一步，在皇宫等你。好，我们稍后便至。雨柔，我回来可是第一时间就先来找你，你倒好，居然想着先找秦风这个纨，真是不知道他有什么好。先前我父王也曾经想将我许配给这个纨，我可是坚决反对的。我一怒之下独自到了南疆，打下这诺然家业。夫君可不是完美，是他率领守城军赢得了胜利，父皇很认可他呢，否则怎么会同意我们的婚事？不是吧？他给你灌什么迷魂汤？他可是连战场都没有上过，怎么可能以少胜多呢？这是真的。这傻公主真是没救了！明明是我父亲给我灭国神才反抗，公主居然相信是这个纨绔的功劳。唉，我们走吧。夫君，庆功宴快开始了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已经准备妥当。这不是高将军的女儿吗？统领琥珀军的高统，你不是镇守南疆吗？皇城形势危机，陛下命我调兵遣将前来勤王。调走了多少兵马？你问这做什么？若是调走太多兵马的话，恐怕对南境的情况不太妙。越国一直虎视眈眈，恐怕会趁虚而入。哼，没想到你还是懂点军事谋略的。不过这不是你该操心的问题。虽然我不知道是如何哄骗了公主，但我警告你，你这个纨绔没资格娶公主。好了，我们赶紧去庆功宴吧。诸位爱卿，干！秦风，皇城保卫战你是居功至伟啊！朕封你为1等侯爵，并把公主许配给你，你可满意？谢陛下。恭喜侯爷，恭喜驸马爷！看来父亲为了报答镇北侯的恩情，连功劳都全部让给秦风了。公主殿下，这些年真是委屈你了。您现在也是我的娘亲了，怎么还叫我公主？好，好，好，乖媳妇儿。哼，这个纨绔根本就配不上公主。
贤婿，你还有什么要求，尽管提。陛下，儿臣现在只有一个心愿，就是替我父亲镇北侯沉冤昭雪。希望陛下昭告天下，还我父亲一个清白。若是你父亲当真蒙冤，朕自然会替你做主，绝不会冤枉任何一位有功之臣。陛下，当年镇北侯指挥不当，导致北境兵败，遭突厥入侵，和大周生灵涂炭，这都是铁一般的事实，如何谈得上是冤枉？纵然秦风此次立下大功，但也不能颠倒黑白呀。陛下，靖王说的在理，臣附议。陛下向来赏罚分明，秦风，你就不要胡闹了。陛下，当年我父亲是遭人设计陷害，若不是行军图泄露，早已突厥大军埋伏。以我父亲的领军能力，又怎么会惨败？贤婿说的有点道理啊。这只不过是他秦风一厢情愿的说辞罢了。他只不过是想替他的父亲多争些脸，才找借口。靖王所言有理，镇北侯岂会又不知行军图的重要性？怎么可能轻易泄露？陛下答应过给我这个机会，我一定要追查到底。哎，事情已经尘埃落定，驸马爷又何必浪费时间呢？有这心思，还不如放到外患上。靖王，行军图又不是你泄露，你为何屡屡阻止我调查？难不成是你心虚了？崔凤，休得污蔑！父王，儿臣可是清白的呀！万一此事传出去，那儿臣的颜面该往哪放？好了，君无戏言。贤婿，但凡你要调查些什么，尽管提，朕给你最大的便利。谢陛下。陛下，大事不好了！陛下，越国20万大军入侵南疆边界，尽管岌岌可危呀！什么？真是卑鄙！趁着朕让高将军调兵返回支援同时，他们却趁火打劫。陛下，越国的使者也来了，他说要与您谈条件，你要是不同意的话，他们就当全力进攻南疆地区啊！大胆！陛下，都是末将的失职，末将愿意戴罪立功，即刻带兵返回南疆。陛下，还是先听听他们条件是什么。毕竟南疆路途遥远，就算高统领赶回去，怕也为时晚矣。刘公公，越国提出什么条件？陛下，他们说要让您送上城池3座，外加黄金100万两呀！混账！朕要亲自会会他们，看他们还敢不敢嚣张！胡腾，你真是卑鄙，居然趁我离开南疆发动突袭！这就叫兵验战。现在的南疆，你大周兵马不足10万，如何抗衡我越国20万大军？更何况大周经历连番大战，元气大伤，各国虎视眈眈。所以大周皇帝，我劝你还是答应本王子条件。让我大周送上3座城池，赔偿100万黄金，这就是你越国提出的条件？没错。看来你们是没有诚意谈判。大周皇帝，你最好想清楚，这点条件对于你大周现在的局势来说，根本不值一提。哼！凭你们越国的实力，也妄想攻克我南疆？我大周占据地利，且众志成城，你拿什么来攻打？没错，我麾下将士绝无贪生怕死之辈。我越国有自知之明，实力不如你们大周，但别忘了，如今群雄环伺，大周还想多树立一个敌人不成？少在这虚张声势，是不是吓唬人？大周皇帝可以赌一赌。据我所知，突厥如今大怒，已经秣兵立马，随时准备南下进犯。大周根本抽调不出兵力来，就算抽调得出，后勤跟不上吗？据我所知，你们越国的后勤十分落后，粮草都跟不上，怎么可能出兵那么快？我不怕告诉你，我越国研究出了一种运送物资的神器，名为木牛流马，跋山涉水不在话下。边境资源多匮乏，有此等神器，我越国后勤完全有。什么？越国竟真的研究出了木牛流马？高统领，这越国真有这么神奇的运输工具？本王子今日便带了一辆木牛流马，给各位开开眼界。你们可知，越国的木牛流马仅1辆便可运输100斤粮草，无惧道路崎岖。当今天下，
还没有哪国运输粮草的速度能比得上。那越国的后勤岂不无人能比了？没错，你们的后勤跟不上，就得答应我们的全部条件。现在本王子还想再多加一个条件，就是他高木兰给我回切记休讲。这些人你杀了多少越国的勇士？让我给我回切记这便宜你，别敬酒不吃吃罚酒。一旦我越国大金进攻，就没有商量的余地。高木兰，此事因你而起，你必须承担起责任，否则一旦大周陷入危机，你就是千古罪。靖王，你不要太过分了，我女儿可是在南疆立下了无数的汗马功劳的。陛下，若高木兰驾驭越国，可平息两国争端，未尝不是一件好事。父皇，以大局为重，如今突厥虎视眈眈，我大周又经历连番战乱，实在是经不起折腾了。这个高将军，这靖王跟宰相说的也有道理呀。陛下，我不能亲手葬送自己女儿的幸福。若是牺牲我一人，可换取大周和平，我心甘情愿。夫君，你快想想办法，木兰不能嫁去越国，否则她会生不如死的。不就是运输工具而已，你们的木牛流马就是个垃圾，而我的运输工具可保我大周后勤无忧。就是那个纨绔世子，真是大言不惭！秦风，如今是两国和谈，你不要胡说八道，挑衅两国关系。夫君，你真的有此等神器？那是自然，我的运输神器比他们的杀气强100倍。那太好了，有如此运输神器，再也不用担心前线物资输送问题了。玉柔，你是不是太过单纯了？这世间怎么会有如此神奇之物？这不过是秦风吓唬越国而已。贤婿，你此话当真？千真万确。秦风，你既然这么自信，那咱们就来比一比。输了，乖乖向我越国奉献出黄金和城池，还有他高木兰，也得让我再走。你卑鄙！那要是你们输了，是不是也要献上城池、黄金、美女？越国不可能输，天下间没有比木牛流马更厉害的运输工具。凡事都有万一，就说输了，敢不敢实现赌注？有何不敢？你若是赢，我们越国自断会奉上相同的赌注。明日之事，我等着。秦风，你为何如此冲动就立下赌约？难道你不知道后果吗？我既然敢赌，自然是有把握。你根本没有见过越国的木牛流马，就敢说有把握？一看你是任性妄为。哼哼，我们的驸马爷正值春风得意，自认为没有什么做不到的事情了。你们就等着好好看就行。雨柔，我们回家。秦风，你太狂妄了吧！居然敢拿我做赌注，我可没有同意。陛下都同意了，何况此战我们必胜，你在担心什么？你说必胜就必胜，若是输了，你拿什么承担？你这个败家子，害得大周，还想害死我吗？木兰，夫君胸有成竹，你应该相信他。你们真是无可救药！你如此看轻我，那要是我赢了的话，你怎么报答？若是你赢了，我便恢复当年的婚约，给你做平妻又如何？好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。木兰，都什么人，还木牛流马？有事了！这就是我们越国的运输神器——木牛流马。刘宰相，你学识渊博，看着如何？陛下，此物看起来的确是巧夺天工啊，说不定中看不中用呢。中不中用，你马上就知道。那小子呢？不会是临阵退缩了吧？夫君是肯定不会退缩的。若是他今日不赢，就算大周输，别忘了你的。该死，真不该相信那个败家子。父王，儿臣看着秦风肯定是避而不战，事后再找借口推脱。儿臣提议，现在即刻派人去秦府将其捉拿。再等等吧，
就算他今日来了也没用，结局早已注定。本王子给你们展示一下这木牛流马的厉害，让你们知道今日的比试何其可笑。来人，给大周的诸位开开眼界。是，皇子殿下，都看好了。想不到越国没有吹嘘啊，竟制造出此等神器。若是越国能赠予我们一些木牛流马，那今后的粮草运输可是方便了许多呀。如何？这是不是战争运输粮草的利器啊？如果你们认输，我可以考虑多送给你们几辆木牛流马。当然，你们的赌注一样不能输。美人儿，还不赶快过来伺候本王子！这才被秦风给害惨了。你儿别着急，我相信萧峰肯定有办法。是，夫君很快就会赶来的。这个纨绔来了又有什么用？我真是太蠢了，之前居然还对他抱有那么一丝希望，如今一切都晚了。不好意思，各位，来晚一步。我还以为你这个缩头乌龟不敢来了呢。不过你来了又如何？这运输工具呢？此物名为卡车，这就是我运出神器。这么一个大铁疙瘩，你在开什么玩笑？如此笨重死物，根本就走不动。秦风，你岂可如此儿戏？若输了比试，你该如何承担后果？有什么问题？我这卡车能装载数万斤物资，确实是体型巨大，可装载不少东西，可走不动，又有何用啊？秦风，你刚刚没有见识到木牛流马的厉害，即便装上粮草负重，依旧行动便捷。我越国的木牛流马装上数百斤粮草，只需1人便可快速驱动。你这大铁壳不会需要数十人来推动吧？哈哈，若是如此，胜负已分，不比也罢。贤婿，此物即便多装载更多粮草，它走不动也是无用啊！谁说走不动？我这辆卡车即使装上数万斤物资，也能迅捷如风，并且1人就可驱使。大言不惭，任你现在说的天花乱坠，等比试开始，便是我大周颜面扫地之时。秦风，输了可是要赔偿1万两黄金3座城池，大周已经承受不住这样的打击，你能不能别再胡闹了？相信我，你就准备好做我的平妻吧。简直不可理喻！我不会让你跟越国进行如此荒唐的赌注，这分明是必输的局面。现在后悔，晚了吧？莫非你们大周都是一些言而无信之人？那都是他秦风一个人的错，与我等无关。他可以赌上他自己的项上人头，但绝对没有资格拿我大周的江山来赌。我可不管！若是反悔，我就下令让南疆边界大军全力进攻。小小越国休得嚣张！陛下放心，既然微臣敢以人头担保，又怎么可能没有把握？贤婿，你这又是何苦啊？雨柔，你还不快劝劝秦风，等到比试真的开始，就没有回旋的余地了。我相信夫君。哎呀，你怎么冥顽不灵呢？你不会真的以为皇城保卫战只靠他一己之力，你就盲目崇拜他吧？木兰，你误会秦风了，为父也相信秦风有把握。废话少说，赶紧开始！来人，装粮草！既然你想输，那我就成全。来人，装上万斤物资！你疯了！这大铁龟已经如此笨重，你还要装上这么沉重的物资？哼，这纨绔自知输定了，索性破罐子破摔。我很好奇，到底要多少人才能推得动你这个笨拙铁龟？我说过，我1人足矣。万斤，至少要50人才能运输出去。你1人便妄想运走，简直天方夜谭。事已至此，为天发令，难道我的命运就该如此？这风儿是不是太拖沓？这万斤物资该如何运送啊？你自取其辱！此物恐怕会比蜗牛还要慢。本王子让你先走不行。废话少说，可以开始吧。开始！我要让你输心服口服。等这纨绔输了比试，看他怎么苦。
可问之前我为什么不拼死制止这赌局？什么？怎么可能？这肯定是障眼法！这么大个铁疙瘩，只需一人便可驱使，这简直天方夜谭呐！哈哈哈哈哈哈！贤婿果然是天降奇才啊！这此神物装载了万斤物资，依旧是奔跑如风啊！世间竟有如此神奇之物，那行军打仗岂不是永远都不用担心物资运输了？我就说吧，该相信夫君。先知的能力已经超乎常人想象了啊！哈哈哈哈哈！那你干什么？快加速啊！某人说的对，还真是自取其辱。胡同，胜负已经很明显了，你何必再挣扎呢？该死，你们赢了！这比试可是你自己提出来的，你不会想赖账？这次算你们狠！也不知道秦风这个纨绔从哪搞来的神经，都是比大周争了光。那什么王子，你服不服？我不服，我还要继续赌。你先兑现了之前的诺言，才有资格叫嚣。我还要再赌一次。这次若是我输了，我兑现之前的赌注，再加3座城池，加上之前的赌注的话，一共就是6座城池，都赶得上你越国1/10的疆域。你如果再输的话，你们越国皇帝会不会发疯？秦风，别跟他赌，根本没有必要冒这个险。不妨我们听一听他要赌什么。我们的驸马爷天纵奇才，难道还会怕了不成？靖王，你少在这煽风点火，别以为我们不知道你心里想的什么。怎么担心你的天才驸马丢脸？哎，如若怕了，可以不赌。本王爷手下能人异士无数，还真就不惧怕这小小越国的铁山。靖王，你不用激我。胡腾，想比试什么？说出来吧。我们越国发明了一种奇物，名为奈何锁。大周不是号称人才济济吗？明日你们可以召集群英前来挑战，谁若是能在规定的时间内解开并且装上，就算赢。这又是何物？有人见识过？我们从未见过此物，恐怕这是你设下的陷阱吧？夫君，别中了他的诡计。怕了，只要你们承认大周无能，那此事就作罢。我们的驸马爷无所不能，怎么可能会怕呀？这不就是鲁班锁吗？太简单了，区区一把小锁头而已，我赌了。不行，不能赌！陛下，这明显是一个骗局。秦风如今正在兴头上，请陛下制止。夫君，若是没有万全的把握，千万别答应。放心吧，我自然胸有红。贤婿，还是冷静一下。既然赢了一场，又何必冒险赌第2场？不赌第2场，第1场就算数。越国王子，你敢反悔？这里可是我大周的地界，你当真不怕死？反正我输了也无颜返回越国。我相信我父王会为我报仇。我越国如今已经屯兵20万于南疆边境，蓄势待发。就算你们拥有运输神器，也无法马上飞上去。你敢威胁朕？只要你们再赌一场，我必定心服口服。万两黄金，6座城池加上高木兰，我要定了。你有本事冲我来，何必牵连大周？杀我越国战士的时候，可曾想过饶过他们？他们的血债必须要由你来偿还。陛下，再赌一局，儿臣有信心。有人送城池上，为何不要？贤婿，可有把握？好，朕准了。希望你们大周明日不会令我失望。你们大周何人能解开这奈何锁？尽管来试试。不懂鲁班锁奥秘之人，根本无法解开。可惜了，我正好知道。这此物看起来也很稀疏平常，难怪秦风这个纨绔也敢应战，还不如让我王了。那这份功劳，王就亲自收下了。敬，你想试试吗？输了可是有代价的。那可得仔细的瞧上一瞧。随便你看，本王只敢断言，你们大周都是一群庸才，无人可解，更不可能重新装上。哼，你未免有点太小瞧我大周英杰。
此物已经腐，根本无解。吴腾，你拿一个死物前来比试，居心何在呀？自己可别污蔑我。我越国有的是天才可解开此锁，若是不信，敢不敢继续？刘宰相，您见多识广，您看一看，您是否见过此物？安有破解之法呀？刘宰相，你仔细的看一下。殿下，本相也未曾见过此类奇物。什么？连你都束手无策了？不过术业有专攻，微臣虽然解不开，但是找来了皇城中最厉害的开将小弟，他们大看。好，速速传上大殿，速速传上大殿。传。草民叩见陛下。陛下，此张师傅可是专注从业开锁数十年，从未失手，想必越国的这个奈何锁也难不倒他。好，我大周还是人才济济啊！左将，你大胆的放手一试，若是成功了，朕重重有赏。是，陛下。这就是你们大周找来的天才。他若是能在一炷香之内解开这奈何锁，本王此就承认他有资格挑战第二。夫君，你说这张师傅真能解开这锁？这奈何锁不比其他锁，不是有经验就能解开，还是要看他能不能够参透其中的奥秘。秦风，你怎可长他人志气，灭自己威风？说起来像是你很懂奈何锁似的。谈不上多了解，但我想解开它还是很轻松。哼，秦风，你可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。刚才那位老师傅没来的时候，你怎么不上堂？分明是怕的。若是无人能解开，我再出手也不迟。软强斗士。夫君，这师傅为何半天不动啊？他应该遇到问题。陛下恕罪啊！此锁，草民恐怕是难以解开。什么？连皇城中最强的开锁匠都束手无策？本王子早就断言，大周都是一群废物。你，诸位爱卿，你们有谁能够解开此锁？朕必定重重有赏。这满朝文武就我一人能解开此锁，要你们何用？不行就赶紧认输，本王子还等着抱得美人归。陛下，赌局是由秦风提的，理应由他承担全部后果。秦风，我早就劝过你不要再跟他进行第二次赌约，你非要一意孤行，现如今骑虎难下了。这分明就是越国的陷阱，还是实在太蠢了。既然大周输了，那就乖乖奉上万两黄金，6座城池。高木兰，赶紧给我滚过来！欺人太甚！谁说无人能解？本驸马还没有出手。你们翰林院多少大师天才都无能为力，你个纨绔还敢口出狂言！夫君，你真的有办法吗？我们大周这一次可输不起。放100银子，他们越国输定。放话连篇，你倒是上去把他给解了呀！秦风，张师傅已经是皇城内最强的开锁匠，他都没有办法，你就别再逞强了。诸位看好了。这怎么可能呢？老夫数十年开锁经验都无法完成，驸马爷竟用了片刻时间就解开了它，这简直是神人转世！不愧是贤婿，手段高明。就算能解开，也不可能这么快。该死，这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？我看他呀，不过就是碰巧吧。高总，看吧，我并没有抢。是，你这么厉害，怎么不早说？害我担心这么久。我早就跟你说了，只是你一直不愿意相信。
木兰，这下你相信伏兵不是纨绔了吧？凤儿好样的！别得意的太早。王子说过，解开这奈何锁只算第一轮，第二轮还要将它完整的还原，这才算你们大周赢。输了不认账，真是胡搅蛮缠。我之前就已经说过比赛的内容，你们可以中途放弃，那就将赌注给我悉数奉上。既然我们的驸马爷能解开，那自然就能还原，对吧？秦风，以我的经验吧，此锁根本无法还原。贤婿，可有把握？应该不能。这第二轮是给你们一个时辰，若不能，就算你们大周输。现在开始计时了，别浪费时间。这是白痴！自以为能解开奈何锁就能轻易的将其还原？我告诉你们，我大越最厉害的天才也需要2个时辰才能完成。想在1个时辰将其还原，做梦去吧！什么？你还真是卑鄙！这分明是故意刁难。刁难有用？比赛一旦开始就不能终止。不过本王子可以少要3座城池，只要公主你们嫁给，如何？无耻！哼！秦风这一次还能创造奇迹吗？这也太难了，最快都要2个时辰，如今只有1半的时间。别浪费时间了，赶紧献上赌注，1个时辰他不可能完成。搞定！看到，你怎么可能在1炷香之内就把它还原完成呢？有我在，一切皆有可能。你贤婿真乃神人也，为我大周争光。夫君果然是盖世奇才，看来一直以来是我误会了。秦风是有大本事的人。娘儿，我就说当初立下婚约，我没有看错人吧？哎，父亲，你胡说什么呢？竟然被他占尽风头！越国王子，这下无话可说了，赌注是1分都不能少。很好，这次我认栽，10000两黄金我已准备好，我这就给你们，指定6座城池，立刻还原。连续赢得了如此丰厚的赌注，可谓是前无古人呐！秦风，我劝你事后还是乖乖归还城池。到了我大周的手上，自然没有归还的道理。难道你不想知道你父亲战死的真相？你知道，你若是想知道，就乖乖拿出你的传纸。你自己找死，那就别怪了。贤婿，你先是造出了运输神器，又以神秘手段解开了这奈何锁，化解了我大周危机。朕封你为工部侍郎兼翰林院大学士，你意下如何？儿臣遵旨。那100万两黄金也是你一个人赢来的，理应归你。谢陛下。退朝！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哈哈哈哈哈哈！高木兰，你不是说只要我赢了越国，就答应给我做平妻吗？公主还在这儿呢，这种话你怎么说得出口？我不介意啊，木兰，反正我们也是好姐妹，以后都能在一起，更好。你不行，如今大周尚未安定，我不想谈儿女私情。我看你是自找借口推脱是？秦风，我是认真的。外敌有突厥，越国虎视眈眈，随时可能进犯；内忧则是连年灾祸，民不聊生，很多地方还在发生饥荒。我大哥最近就十分苦恼，西漠那边青黄不接，再过数月，恐怕又要饿死很多人。粮食的问题，我倒是有个解决办法。当真？我什么时候骗过？这不仅仅是为了我大周的子民，也是为了帮助我大舅哥。你油嘴滑舌！只要天下太平，你就再也没有理由拒绝嫁给我。没错，我高木兰绝不食言。粮食的问题呢，倒不难。我手中有这粮食，每亩我想减减并且3个月就会收成。怎么可能？秦风，我知道你手段非凡，但这种大话还是不要说了。
天下间怎么可能有这种粮食作物？是啊，夫君，我在历史上也从没见识过3个月成熟的粮食倒是有，亩产1000斤，前所未有。别说亩产1000斤，历史上产量最高的粮食也不过亩产400斤，亩产1000斤，未免太离谱了吧？3个月后你就知晓了。玉柔，这件事情就交给你去了。稍后我会让人将粮食的种类还有种植方法都交给你，3个月后一定能大丰收。夫君，如此重要的粮食，你怎么不亲自监督？为夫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去做。这次损失巨大，回去如何跟父王交代？希望秦风那个小子识点趣儿，乖乖把城池给我还回来。如若不行，就传信让父皇攻打南疆地界。殿下小心，有班凤。秦风，你想做什么？该不会想疯了来归还城池吧？说吧，你是不是知道当年的我父亲到底是怎么死的？你敢来拦截我？你以为我没有准备吗？我身边这位是越国第一刀王，数千人马都打不住。让的人出来吧。我没有在。就说什么？殿下，我没有察觉到这附近其他人情景。你一人也敢来拦截我？你在找死吗？对付你，我一个人足够。当年参与围杀我父亲的事情，你是不是参与？这又如何？若是你带了数千精锐，我或许还会对你有所忌惮。可是现在，我在这杀了你，我也是这么觉得。带太多人，打草惊蛇，找死！老王，拦他！是，殿下。拿把破铁棍就想对刀了，怕在当王手中连一刀都成。这怎么可能？他这是什么兵器？是暗器！他用暗器偷袭大王！该死！要让暗器不可能同时挡得住这么多人，一起上去抓了他！抓！不疼，动！我投降！我投降！我投降！想知道什么？想知道什么？我全找。当年的主谋都有谁？突厥的黑虎大统领，他是主谋和实际行动者。我只不过抽调了给他一些精锐，这真不关我的事儿啊！还有其他主谋，靖王是不是也参与了？这我不太清楚，好多人都隐藏了身份呢。这靖王还真是阴险狡诈。不知道的我全说了，我求求你放我一马。秦风，我可以给你更多的黄金和美人啊！杀父之仇，无功在天。启禀陛下，越国王子在我大周境内被俘杀，如今越国那边闹得很凶，要求我们交出凶手，否则立刻大举进发。竟有此事，这到底是谁做的？陷害我大周不成？父王，儿臣怀疑秦风父女，因为那尸体上的伤很像是秦风手里的暗器等。没有证据的话，可不要乱说。我手下可是没有一兵一卒，倘若借调兵马，肯定能够查得到。我总不能一人去截杀越国使团，对方可是高手如云啊。驸马说的没错。我记得越国使团有一位刀王高手，就算1000精锐难以抵挡，更不用说一个人去截杀整个使团了。定是你秦风使暗器偷袭所得。搞了半天，靖王也只是猜测，我可以告你污蔑。你哦，你别让我整上正。好了，不要再吵了。
还不是没有证据吗？他越国说想让我大周立个消散，顶多赔些银两嘛。拒绝越国，还是威胁我大周不成？若是服软了，岂不是让我大周颜面扫地？陛下英明，越国不过小小弹丸之地，胆敢来犯，尊远必诛。陛下，大事不好！越国和突厥两国联合起来，组建了一支60万大军，由突厥的黑虎大统领领兵，正从东部平原进犯。什么？你确定两国联军有60万？要是误报了，我立刻杀你头！为师不敢，这教训千军万确。陛下，如今我大周能够调动的兵马不过10万之众，根本不可能抵挡得了60万联军。最好的办法还是议和。10万人马如何抵挡这60万大军呢？父王，依儿臣之见，此次大祸是由秦风造，那我们就把秦风这个杀人凶手交出去，与越国划干戈为玉。如此，两国联军自然消散，而我大周的危机也迎刃而解。启禀陛下，若是牺牲一人能够换取大周和平，望陛下三思。父王，越国王子被俘杀的事情跟秦风无关，怎么能够平白无故的牺牲他呢？陛下，两国联军显然不是一两次的事情，否则不可能这么快联合起来，分明是早有预谋。此次的事情不会是帅士找了个借口吧？是啊，陛下，就算越国王子已死，可是两国同盟已久，一样会不顾一切进犯。那诸位爱卿可有良策？陛下，投降服软只会加快大周的灭亡速度，只有奋起反抗，将他们打怕打死，才能够彻底解决危机。大话谁不会说呀？两国联军足足有60万，而我大周只有10万，你拿什么抵抗？只要有钱在手机上买到足够的导弹，60万军要顷刻间灰飞烟灭。微臣有办法对付盟军。贤婿有何良策？速速道来！只要给我100万两黄金，我就能打造出来对付联军的武器。啊，100万两黄金！这国家财政紧张，这就算把国库掏空了，他也没有这么多呀！这父王，你还当真相信了他的鬼话呀？这小子就是信口雌黄，再厉害的兵器，难道对付得了60万大军吗？陛下，微臣也反对某人索取如此之多的黄金，恐怕另有所图。陛下难道忘记了那些火器的厉害？想必诸位也都见识过我们这些火器的厉害。只要给我足够的钱财，我一定能打造出来更厉害的武器。父皇，难道你忘了吗？当初防城保卫战就是依靠秦风的坦克，才将敌军打得落花流水。对呀，贤婿要是能多造出几辆来，那对付60万大军，这也不是不可能啊！父王，那么奇怪的兵器，怎么可能在那么短的时间内就打造出来？别被这小子蒙蔽了呀！难道除了议和和投降，你还有更好的办法？是，没有就给他闭嘴！贤婿，朕会全力的支持你，让户部拨款。我这100万两黄金，他还差30万两。听说晋王和丞相手下产业无数，不可一国。为了拯救大周于水火，资助区区30万两黄金，应该不在范围。秦风，别污蔑我！陛下，臣忠心耿耿，养秀清风，日月可见。那好啊，就按秦风说的，你们立刻凑够30万两黄金，可别怪朕死也不行。好，钱我可以给你。3日后，你秦风如若打造不出武器出征，就立斩首示众。秦风，你敢不敢跟我赌啊？陛下，如今联军秣兵利马，已经开始进发，留给我们准备的时间也最多3天。晋王的要求十分合理。3日后，如若你打造不出武器，那就是欺君犯上，害国害民，其罪当诛9族。贤婿，你看，3日就3日，你们赶紧筹钱。如果今天30万两黄金没有送到的，那赌约就作废。好，放心，钱一定准时送达。到时候你小子后悔都来不及，就怕你有命啊！命啊！3日后，臣率兵准时出击，请陛下赐予军权。好，准奏。
少爷，靖王派人送来了几箱黄金。很好，有人送礼上门，你去清查一下，少于30万两黄金，我可要不乐意喽。少爷，我已经清点过了，靖王还带了数千精锐，把秦府包围了。小凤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娘，你放心，我们秦家现在可不是别人能欺负的，我倒是要看看这靖王到底想干什么。靖王，怎么钱都送来了，不甘心啊？本王只是担心自己的钱会不知去向，万一你畏罪潜逃，本王的损失是小。大周遭受的灾难可严重了。听说驸马爷拿了靖王100万两黄金，立下赌约，要在3天内打造出对付60万联军的武器，然后出征，否则就要人头落地。这根本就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啊！3天时间怎么够？就算是3个月，也难以对付60万联军啊！就是啊，小凤啊，你怎么能立这样的赌约啊？小凤，你把钱还回去吧。3天时间，你就要打造出对付60万联军的武器，你是不要命了吗？现在后悔已经晚，3天后我要看你拿什么交战。小凤啊，你为何如此冲动？娘，你放心，皇城保外战我都能以少胜多，这一次会上我。当时对方只有20万军马，可此次是足足60万呢。娘，相信我一次。这驸马爷还是太拖大了，若是多给他点时间，倒是有希望准备。赌约失败，秦风一死，这次秦家就彻底完蛋了。在出征前的3天里，你们秦家上下所有人休想离开秦府半步。3日之期已到，立刻捉拿叛贼秦风，其余人等一律缉拿。是。武器我已经造好，在哪儿啊？这本王怎么没看见呢？这些就是用来对付联军的武器。你骗谁呢？一堆破铜烂铁也能抵挡得住60万大军？能不能行，上了战场就知道了。小凤，这些铁壳真的能用吗？若是没有用，你在战场上会丧命的。夫君，你们放心吧，我怎么可能会舍得你们呢？此物名为导弹，一发可灭1000军。这牛皮都快被你吹到天上了。夫君，我要跟你一起去。我在战场上比较有经验，我也同去。很好，那本王就作为金军前来，看你能说出什么话来。想不到联军数量真的如此之多。10万兵马对付60万大军，根本就没有一丝胜算。夫君，兵力悬殊，万万不可正面迎战。你放心，我有秘密武器，还没有蠢到那么正常讲话。大周是连一个武将都没有了吗？让一个黄毛小子领兵，居然还有一个女人带兵。要我看，不如趁早投降，回家洗衣服做饭去吧。秦风，此人就是突厥的黑虎大哥，战功彪炳，雄威赫赫，多年来斩杀了我大周不少武将，是我大周的生死大敌。他就是黑虎，记住，等下不要伤他，一定要活捉死。简直大言不惭，还活捉？你能活着离开战场，都是在做梦。本王可把丑话说在前面，一旦势头不妙，本王的亲卫会立刻保护我一个人，不会管你的死活。啊，不用你操心，你尽管跑得远点，我还怕你抢我功劳。哼，还在痴人说梦。黑虎，这次我不费一兵一卒就击退你60万大军，叫你身败名裂。就凭你这些兵马，连跟我对战的资格都没有。当然不止这些兵马，我还给你准备了秘密武器。来人，把箱子打开。就凭这些破铜烂铁，还妄想阻拦我60万大军吗？你是白痴吧？
很快你就笑不出我这1枚导弹可灭你1队人了。这一次我足足带了1000枚导弹。听听这家伙在说什么？一个铁壳子想对付我1队人马，他该不会是对我们吓傻了吧？有些人呢，就是喜欢自不量力。小子，我可以给你一个机会，立刻下马，从我的胯下钻过去。还有献上你所有的女人，我可以考虑让你投降活命。我不会给你投降的机会，只会狠狠地击败你。最后，我将你折磨的生不如死。哪来的狂妄小子？等会儿黑虎爷爷抓到你，必将你大批抽筋。还有你身边的女人，我要让你亲眼看他们是如何欺负、求饶。弟兄们，准备出击！上！秦风，就让我充当先锋吧。只有撕开对方的防线，我们才有一丝希望。就算是不能击败对方，起码能重创联军，为大周争取一些时间。木兰，你去当先锋太危险了。雨柔，身为将领，有些事情我不得不面对。再犹豫下去，只会一败涂地。慢着，秦风，你这个窝囊废，你不是说自己的武器厉害，怎么一直躲在女人身后啊？来人，将这些导弹装好，准备发射。还在装模作样，真的想凭这些破铜烂铁来阻挡我的60万大军吗？将军，这小子脑子是有点毛病吧？这些铁壳子看起来还颇为笨重，拿起来都费劲。他是打算怎么运用它做武器的呢？估计是想来当做挡箭牌吧，太滑稽了。秦风啊，秦风，你还真是个纨绔！100万两黄金，你就给我弄了这些破烂，简直丢我大周的脸面！是不是废铁？你待会儿就知道了。秦风，这些铁疙瘩到底有什么作用？夫君，若是这些导弹作用不大，定会扰乱我们军心。放心，你们就等着看好戏。此战我胜券在握。可笑！你自己想送死就算了，别让我大周将士白白牺牲！诸位将领们，听令，速速撤退，保存兵力，才有一线希望。谁都不许退，我才是这次主帅。谁敢后退一步，我就先斩了谁！蠢货，你不懂什么？我走。这。原来你就是郑美侯那个死人的儿子，果然是个废物，连你父亲都败在我的手里，你还敢来送死？我父亲的死是不是跟你有关？没错，你父亲正是本统领亲手斩杀，你能奈我何呀？还想靠这些破铜烂铁复仇不成？你找死！发射所有导弹！这就是导弹的威力吗？太恐怖了！这简直是神仙才有的手段。夫君就是神仙转世吧？想不到我大周真的有希望能赢。是啊，秦风也太神奇了。怎么，莫兰你心动了？我不介意你当小的。你胡说什么？你才当小的呢！我来呀！怎么会这样？那导弹明明是废铁一般的东西，怎么会有如此大的威力？王爷，现在怎么办？糟了，黑人一旦没有我主，之前的阴谋就全都陷入。不行，得赶紧回去准备后路。这怎么会这样？怎么可能会这样？经理说，不可能，这一定不可能！我一定是在做梦，一定是在做梦。这世上不可能有这么可怕的武器！全军出击，捕捉敌方统领！黑虎，当年我父亲被捕杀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给我一五一十说说。
或者你可以选择不说，我会把每种刑具都用在你身上，直到你开口为止。我说，我全都说。我还以为你会很硬气。成王败寇，我认了。当年诛杀你的父亲，除了我，还有你们大周的靖王和宰相，他们也是主谋之一。你可有证据？有，我与他们来往的书信就是证据。好一个靖王，还有宰相，不会放过。秦风不好了，靖王早就逃跑了。马上班师回朝，我要来一场大清洗。刘坤，还不滚出来受死！谁在任？大跑大跳，驸马爷。秦风，你不是上战场了吗？竟然没死啊！我知道了，你这是临阵逃脱了呀！哼，我夫君可是大英雄，打了大胜仗。你说谎，他这个废物，仅凭10万兵马，根本就不是60万联军的对手。不必跟他们废话，把丞相府给我抄了。是。哎，马爷，本相哪得罪了你了？你们敢！这里可是丞相府，我父亲是百官之首，位极人臣，敢动丞相府，偷偷把你们诛九族！你父亲和靖王胆敢勾结外敌，谋害我父亲镇北侯，卖国求荣。我看你们刘家才该被诛九族。你可不要污蔑本相！你少在这口喷人了！我告诉你，没有圣旨，根本就没资格动我们宰相府。证据确凿，容不得你们抵赖，把你们带去金銮殿，当着陛下的面审。拿下！是。陛下，老臣忠君爱国，却被秦风这个恶徒强行绑到金銮殿，请陛下做主。陛下，我父亲可是您钦点的朝廷大臣，竟被秦风如此对待，他真是藐视陛下呀！秦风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朕赋予你兵权，可不是让你这么用的。宰相乃百官之首，如此对待，难道你想谋逆不成？陛下，刘坤犯了通敌卖国之罪，如此对待一点都不过分。这竟有此事！陛下，他这是污蔑，他连证据都没有，藐视皇权。更何况，老臣就算是有罪，也得经过3司会审，我根本没资格缉拿我。陛下，请捉拿叛贼秦风。秦风，就算宰相有什么不对的地方，那也要按照程序来，哪有你这样藐视律法的？父皇，秦风可是大胜而归，乃是大周的头等英雄，理应有些许特权。什么？秦风击退了2国联军？父皇，不只是击退而已，是大获全胜。今后突厥和越国的隐患将彻底消除。是当真？陛下，末将也可以证明，秦风还活捉了对方的黑虎大统领，这便是最好的证明。怎么可能？1个万国，怎么可能击败60万联军？贤婿真乃当代战神啊，是我大周的福星啊！陛下，就算秦风他有大功，也不能肆意妄为，践踏皇权，这是大逆不道啊！还敢叫嚣！我今天就算让你死得不明不白，你又能如何？父亲，父亲，陛下，秦风这是要造反啊！陛下，秦风，你怎会如此出口？陛下，通敌叛国之贼，人人得而诛之。陛下，他这是功劳震主，是仇家啊！他根本就没把你放在眼里。今日他敢杀宰相，明日还有谁他不敢杀呀？陛下，你冷静啊！陛下，秦风此举实乃大逆不道啊！即便有天大的功劳，也不能藐视陛下，分明是犯上作乱。秦风，还不速速跪下，听候陛下发落！今日你若不给朕一个交代，朕也护不了你。夫君，你快解释清楚，你只是一时冲动啊！什么证据都没有，当堂击杀朝廷卫官，还什么冲动所致？这就是当此野心！谁说我没有证据？来人，把黑虎带上来。黑虎，你自己说，当年镇北侯被诛杀的是你们大周的靖王，还有宰相，是他们向我提供大周的行军路线，还有粮草分布，甚至还给我资助了不少的粮草兵马，我这才得以诛杀镇北王。你肯定是被秦风威胁，所以才误判我父亲和靖王。陛下绝对不能轻信了一个俘虏的一面之词啊！陛下，这是他们往来的书信，人证物证确凿，呈上来。
公敌叛国，残害忠良，刘氏当诛九族。来人，把刘氏族人全都给我抓起来，拉出5份斩首之状。停下！停下！什么？这句都是真的？若不是真的，陛下何故龙颜大怒？如此说来，晋王勾结敌国也属实。晋王何在？晋王，来人，把他给我拉来审问。陛下，据儿臣所知，晋王已经畏罪潜逃。混蛋！来人，全国突击晋王！延续，这次你又立下了大功，朕要昭告天下，普天同庆。你还想要什么奖励？尽管提。陛下，当务之急，儿臣想尽快抓捕其，为父亲正名和弊处。其他事情先缓一缓。也罢，朕会全力支持你。我儿真是有大本事了，侯爷泉下有知，定会欣慰你。娘，现在还有罪魁祸首靖王没有抓到，到时我一定要亲自为父亲彻底报仇和正义。娘相信你能够办到。少爷夫人，大事不好，公主失踪了，据说被晋王的人劫走了。什么？该死的家伙！小凤，你别冲动。李峰，你一定是知道公主被劫持的事情。别拦我！你现在跑出去有什么用？你知道晋王藏在哪里吗？你知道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我刚刚得到消息，晋王在江州起兵造反，他大概率就在江州。那我现在就带兵去江州找他。江州那么大，他要是想藏起来，想找到他，无异于大海捞针。难道我们就什么都不做？当然不是，他要是想造反的话，肯定会现身攻城略地。如今陛下已经震怒，肯定不会再留情面。我们只需要等他现身即可。那雨柔怎么办？他绑架公主，无非是想让我们土属亲近。公主就是他的护身符，他不会轻易伤害。你的意思是，我们先准备万全，然后等他确切为止，再一击必成。没错，目前只有这么一个办法，主动出击只会打草惊蛇，甚至逼得晋王鱼死网破。好，对付叛军的装备我来准备，你负责打探情报。一旦这个混蛋暴走，我必让他死无葬身之地。少爷，这几日以来，晋王的叛军到处打劫粮草兵器，而且势如破竹。如今外界各地人心惶惶，甚至有人说晋王可以推翻大周。就凭他，有我在，就算给他整个大周的子，他也不可能造反成功。小凤，你可不要轻敌大意呀！晋王筹划多年，肯定布局很多，否则他也不可能一路高歌猛进。况且雨柔还在他手里呢。娘，我有公子，我不会让他伤害雨柔。随风，有具体消息，晋王正在率兵攻打江北城，这是江州通往中原的军事要塞。他只要拿下江北城，便可以直捣黄龙。那还等什么？我们立刻去江北城截杀他！秦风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，所以我把你心爱的也带了。你卑鄙！靖王，你要还是个男人，就放开他！有什么事情冲我来！哼，成王败后，本王才不追求什么过错。你现在立刻开门出去，否则别怪大手碎花。夫君不要听他的，若是投降大周就彻底完了，这个丧心病狂的家伙也不会放过我们的。闭嘴！靖王，60万联军都被我击败，就凭你这点叛军，能掀起什么风浪？你马上放开，我可以留你一条狗命。我知道你那些奇怪武器的厉害，但又有什么用呢？你可以现在就发动那些武器，把你心爱的女人也一同炸。靖王，雨柔可是你皇妹，你怎可如此歹毒？最是无情帝王家，你这么简单的道理都不懂吗？别说牺牲他一个人，只要能登上95至尊之位，那脚下累累白骨又能如何？换我做人质吧，我可以答应把那些厉害的武器都送给你。想耍花招？没那么容易！你现在就给我跪下投降，否则我很有可能一不小心就划破你心爱女人的喉咙了。帝风，让我去吧，我去把公主救出来。晋王的目标是你，只要你不落入他的手中，公主是不会有危险的。你虽武功高强，在晋王身边都是一对对高手，你想闯过去，只会多送一个人质罢了。还是让我来。你根本就不会武功，更加不可能靠近晋王。谁说我靠近他就不能够对付？夫君不要跪，你快下令捉拿叛军，我大不了一死。
让你闭嘴，你听不懂话是吗？放心，你们今天谁也跑不了，我会让你做一对苦命鸳鸯。靖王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我手里的武器一旦发动，你必死无疑。你吓唬谁呀？你我相差这么远，就算是最强大的弓弩也打不到我，更何况我身边高手无数，你拿个破烧火棍就想唬住我呀？你身边那些高手挡不住这武器，你这么厉害，早就出手了，何必还跟我废话呀？秦风，我也最后给你一次机会，要会不是？要我现在砍了他一根手指。秦风，要不然我们投降吧。再等等，别着急。每隔半纸香，我剁一根手指。夫君，你不要管我！雨柔，我马上来救你。王爷死了？怎么可能？那个烧火棍如此可怕吗？根本没有看清到底是什么暗器，王爷就惨遭屠手。我们为王爷报仇，去杀了这个女人！谁敢轻举妄动，打不赦！所有人听着，靖王已死，不想死的立刻放下武器投降。我马上为我，我马上为我。雨柔，对不起，让你受苦。没有，我没事。不战而屈人之兵，秦风，恐怕也只有你能做到如此神奇的事情。这天下间已经无人是你的对手。别老是夸我，我骄傲。得了便宜还卖乖，夫君值得我骄傲。好了，我们快回去吧，你父皇该着急了。夫君，我们快返回朝中，让父皇安心吧。参见陛下。平身，平身。陛下，你怎么亲自出来了？真开心啊！听说前续不费一兵一卒就降服了叛军，还把公主给救出来了啊！这哪里能坐得住啊？父皇，都是你洪福齐天，我们才能如此顺利脱险。雨柔，你就不用哄朕了，前续的功劳朕心里有数。朕想过了，就封秦风为我大周的唯一异姓王。秦风，今日起你就是镇北王。谢陛下。恭喜王爷。秦风，朕听高将军说木兰与你情谊很深呐，不如朕就再做一桩美事，把木兰许给你，如何？父亲，我什么时候说过了？我觉得小风挺好。木兰，你可是跟夫君定了赌约的，不会是想食言而肥吧？我没有。木兰，你这是不愿意？既然是陛下的旨意，末将愿意。强扭的瓜不甜，你不愿意，我就请陛下收回手。毕竟幸福是两个人的事。秦风，你非要我承认是不是？好，我愿意嫁给你，行了吧？好，那木兰跟公主的婚事就一起办了，热热闹闹的。恭喜陛下，贺喜陛下。Lady go！ 雨柔，这些事情叫下人做就行，你不用这么操劳。没事儿，我不累，他们自己弄，我不放心。木兰呢？怎么没看她帮帮你？这几日西漠爆发饥荒，木兰的大哥身为西漠的统领，忙得焦头烂额。今日还赶回朝中请求援助，木兰应该是去迎接了。雨柔，秦风，这位是我大哥高远山。这位就是新晋王爷秦风，大舅哥不必多礼。哼，不用跟我套近乎，我妹妹的婚事，我可没有同意。我妹妹一代名将，怎可二女共侍一夫？大哥，秦风为大周解决了数次大危机，如今可是大周的大英雄呢。哼，穷兵黩武，造成民不聊生，这算什么大英雄？你们在这欢天喜地，殊不知天灾人祸。西漠那边恶殍遍地呀！天灾人祸岂是凡人能够控制？据我所知，
靖王之前抢夺多地粮仓，粮食严重损失，加上现在青黄不接，很快饥荒就会遍布各地，造成更大祸患。秦风，我大哥虽然说话直了一些，但也是肺腑之言。当务之急，我们还是以赈灾为重。至于我们的婚礼，就别铺张浪费了。若是不能解决各地饥荒，这杯喜酒我是无论如何也难以下咽。大舅哥是担心饥荒的问题，大舅哥担忧天下黎民百姓，的确是高风亮节。不过你放心，至于饥荒的问题，我早已破解，很快就能够解决。各地粮食紧缺，加上干旱洪涝，收成很差，你如何解决？夫君真的早就布局了，种下了一种亩产千金的粮食。算算时间，很快到收成的时候，绝对可以大大的解决饥荒的问题。大言不惭！如此严重的问题，在你口中竟如很戏法，如此浮夸，我更加不放心把妹妹嫁给你。大舅哥，我真的没有骗你，此粮食名为土豆，3个月前我们便种下，如今正是收成的时候。就算提前种下，又有多大作用？你总不能大面积种植吧？在现今环境下，很难保证产量。不过也算你有心了，哪怕只能略微缓解饥荒，也聊胜于无。产量方面不用担心，土豆每亩产1000斤不是问题。你说什么？亩产1000斤？你开什么玩笑？秦风，在我大哥面前，你还是谦虚点吧。他最讨厌说大话着。是啊，小凤，娘亲打小就教导你，做人呢要脚踏实地，不可满口大话。就算是亩产只有200斤，只要你如实说明，也能得到大家的赞许。我真的没有骗你，不信你们问问雨柔就知道。土豆是他亲自种下的，收成如何，他应该更清楚。夫君没有说大话，土豆真的亩产1000斤。公主，我知道你在帮秦风说话，毕竟你们是夫妻，但事关黎民百姓生死存亡，你还是实话实说。我说的都是实话，绝对没有偏帮夫君。算了，公主，他们若不是亲眼看见，是不会相信的。这样，我亲自带你们去查看，届时自然会真相大白。好，若是为真，我就答应你跟我妹妹的婚事。秦风，这就是你的土豆种植场地，看起来也稀疏平常。凡事不能只看表面。不必多礼。听闻贤婿发现了一种神奇的粮食，3个月成熟，能够亩产1000斤。朕也是好奇啊，所以就前来相看。陛下，历史上产量最高的粮食也不过是亩产400斤，而且是在最肥沃的土地、风调雨顺、阳光充足的特殊情况下。眼下这种气候环境，我大周粮食产量最高不到300斤。很显然，秦风是在夸大其词。秦风，你确定能够亩产1000斤？其实能够亩产300斤，朕就已经很欣慰了。你没必要弄虚作假。是啊，小凤，陛下在场，说了不会怪呢，就实话实说吧。陛下，儿臣不是说大话时，儿臣每次事后不都实现你说的话？父皇，夫君没有说大话，土豆是我亲自监督种植，按照估测，亩产1000斤没有什么问题。陛下，若是秦风说谎，土豆距离亩产1000斤连1半之数都到不了，那末将恳请陛下解除秦风与舍妹的婚约。身为长兄，末将不希望自己妹妹嫁给一个不踏实的男人。元善，不许胡闹！福晋小风可是我大周的镇北王。不许！我只是就事论事。既然陛下也在场，我也不怕得罪人了。好，那我就让大舅哥心服口服。秦风，要不还是算了吧。你种植了这么大一片土豆，无论亩产多少斤，都是对大周做出了巨大的贡献。那些饱受饥饿的黎民百姓都会感谢你的。木兰，你大哥担心我是满嘴大话之人，难道你也这么觉得？不是，只是亩产1000斤有些天方夜谭了。今日我会向众人证明，我不是说大话之人，你的夫君绝对不是夸张之人。木兰，你就看着吧。今日有我父皇在此，如果能够证实土豆能够亩产1000斤，你就一定能够嫁入我们秦家，好吧？我相信你。我也希望你们说的是真的，如此一来，各地灾民便能够起死回生。别担心，各地饥荒问题一定能迎刃而解。既然大家没有别的问题，那就把土豆分送了。那就随机挖10株土豆出来称重，即可估算出每亩的产量。我大概数了一下，你这1亩地至少3000株土豆，如此估算下来，每1株土豆至少要达到3斤4斤，方可亩产1000斤。不可能，真的不可能！大哥，
怎么样？一株土豆能有多少斤？你的每一株土豆都超过了4斤，有些甚至超过了6斤、7斤。如此说来，这土豆的亩产量岂不是超过了1000斤？不可思议啊！不可思议呀！原来秦风真的没有吹牛，看吧，我就说夫君不会做大话，甚至还谦虚了呢。世侄真乃神人也！大舅哥，怎么样？服了吗？在产量这块上，我的确是服了，但我观这土豆的气味有些奇怪。这种果实真的能够作为食物吃下去吗？能够让黎民百姓果腹吗？那不妨咱们现在就尝尝，我给你烤着吃。看吧，我自己都敢吃，绝对对身体没有危害。至于果腹，你自己尝尝吧。香，真香！光是好吃还不够，能够饱腹才重要。真是神了！这土豆绝对比粥更饱腹数倍啊！大舅哥，这次不会再怀疑我。好妹夫，你真是太神奇了！我听天下黎民百姓感谢你。大可不必，我本就是大周子民，如今又是一方王侯，自然更爱惜各地之物。儿子，你真是好样的，比你父亲还厉害。好，那没有人再反对秦风的婚事了吧？宣朕旨意，迅速将成熟的土豆发放到各地灾区，然后为秦风举办大婚。父亲，不孝子秦风终于为您正喜传冤屈，并且陛下还为您追加谥号。秦家列祖列宗在上，我儿秦风为大周立下汗马功劳，功秉千秋，流芳百世，光宗耀祖。今日更是大喜之日，秦风将迎娶公主与木兰同龄，为秦家开枝散叶。小风，时辰不早了，不要耽误了时辰，快去迎接你的2位新娘子吧。秦风，你如今贵为镇北王，你的聘礼朕可还没有看到啊？难道你想空手迎娶朕的公主？皇儿，本将军的女儿的聘礼可以不能少喽。这聘礼我自然是准备好，2位老丈人请看。这第一份聘礼是土豆种子，有此粮食，我大周再也不会被饥荒困扰。好，这土豆的神奇，朕有见识过。贤婿果然是大公无私之人呐！这第2份聘礼是精盐的提造方法，有此方法，我大周再也不会为精盐担忧，又是一件利国利民的好事啊！这第3件聘礼是火器的制造图纸，有此利器，以后任何敌国都不敢进犯我大周一步。这些聘礼可抵半壁江山呐！这最后一份聘礼是2枚钻戒，这2枚宝石坚不可摧，永远璀璨，代表我对2位娘子的爱与友好。2位佳人，你们可愿意嫁给我？我愿意。